Hello， 大家好，我是19江的玉兰老师。已经购买了我们柔光润唇 2.0 色料的宝宝们，除了用仪器来操作这个唇以外，还可以用我们的手工来操作唇。那如何能够用手工来操作一个完美的漂亮的唇呢？其实跟我们选择的工具有很大的关系。好，那我们如何来选择我们的一个手工唇的一个工具呢？好，来，我们这节课呢就会为大家来分享。那首先我们来上这节课的前提下，我们来回顾一下我们之前传统手工唇会遇到一些什么样的问题？为什么有很多人觉得做手工难？那到底难在哪里呢？好，我们来回顾一下我们之前手工会遇到的一些问题。好，那第一个的话，是不是我们操作时间很长？操作时间长了会造成什么呢？就是造成我们的一个腰酸背痛，增加我们的劳动就是强度，对不对？好，那为什么会操作时间长呢？主要就是我们操作的时候，我们的选择的工具的问题。比如说上色，不停的上色，对不对？而且上色很难上色，所以造成了一些操作时间长的问题哈。第二个呢是我们的边角，就是边边角角、唇角啊这些。很难处理，就是这个地方入针困难。那为什么会造成这种情况呢？其实也是与我们的一个选择的工具有关系。比如说我们之前的一些工具，要么就是排针，对不对？那要么就是我们的，比如说3排啊、单排啊之类的。那这些针的话，它的设计的话呢，它就是边边角角的话，前后都是一样的宽度，所以造成的就是边角难处理哈。那么第三个呢，就是我们上色很难均匀。那很难均匀的一个原因就是，比如说我们蘸一次色料去扎的时候，要么一坨色料掉下来，要么呢它就不上色，就是色料没有挂不住针，所造成的一个上色不均匀，是吧？好，我想大家之前做过肯定会遇到一个这样的问题。第4个的话就是我们崩皮这一块。没有一个好的方法去崩皮，以及操作的时候这个动作非常的粗鲁，造成了就是皮肤的一个皮损大。好，第5个呢就是我们的乌黑、乌紫、乌暗唇的一个渗透困难，无法去操作这一块就是我们传统手工所常见的问题呢，大概就是这几种哈。好，那我们选择我们当下一个需求是什么呢？是不是不仅要技术好，不仅要操作快，更关键的是要什么呢？还要我们的一个留色好，保证后期留色非常好，客户满意度高，这样子的话，我们才会去选择我们这个技术，对不对？好，那我们现在的话就是手工已经克服了我们传统手工的一些弊端，我们做出来我们做唇的一个手工神器啊，痘痘针。那么它的一个是上色非常的均匀啊，而且不容易形成色团，很容易做出层次渐变的一个效果，上色非常的好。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手工痘痘唇的一个优势。那优势1的话呢，就是只要你掌握这款技术的操作提速啊，就是提速就要什么程度呢？比如说你平时用2个小时操作一个唇，那么我可以保证让你在1个小时就可以把这个唇做完。如果说你平时操作花1个小时做唇，那么可以保证你30分钟可以做完一个唇。那么有的人会说我做唇做6个小时，那么你也可以提速到3个小时完成，这样子的哈。好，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优势2。好，如果大家的话手上有这个痘痘针的话，可以拿出来看一下哈。我们这个针它的设计是一个长短针，长短的这样子一个长针套短针的一个设计，它两边的短针会有一定的阻力。那么我们是不是做唇的时候很害怕扎深，不知道要扎多深，对不对？好，那不知道扎多深的话，我们这个设计的话，就是它有这个短针可以起到一个阻力，就是防止你入针太深。好，那么优势3呢，就是它特别的上色特别快。为什么上色快呢？它有37根针，大家也知道，我们1根针扎1次，是不是就要我们要是用这个扎的话，1针下去就37个上色点，对不对？
那么肯定上色就非常的快。还有一个关键点就是我们的短针，你上色可以随心所欲，不用去顾及我扎针有多深，我要控制怎么的。它因为已经设计好了，你怎么扎都不会让你扎得很深。它的一个上色的一个皮层，有效的上色皮层都已经固定好了，你只需要扎就完了。还有一个就是它的短针的设计起到一个什么储存色料的作用。那么你想呀，储存色料它完全储存在这里，你怎么扎？你扎多少遍，你很快去做完这个唇的一个最重要的点就是它的色料不需要你反复的去蘸色，这一点是非常好的。所以的话，就是大家可以去尝试啊，非常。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一个针丝，它是0.3的一个极细的一个锐针针丝，锐针针丝就是非常的锐利啊，就是我们扎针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阻力，所以的话就是可以起到一个上色快、留色好，以及后期客户满意度非常高的这样一个优势。好，我们第4个优势。好，我们第4个优势的话，这个的话大家一定要去仔细看啊。第4个优势我们是什么呢？比如说，我们有很多的纹绣师是属于下定合作这一块。那下定合作这一块的话，是不是客户来的比较多，对不对？比较集中，包括美容院老板以及我们合作分成的一个机构，它都是在3天到4天的时间去约到很多的客户。那么希望纹绣师肯定是希望一个效果后期好的同时，还是要当时你快速的去接待客户，快速的去把他约的客人都给做出来，对不对？这样子的话，你的收入也会翻倍，对吗？还有一个点就是我们的老手纹绣师，如果说你的机构有培养了很多的一个员工，那么你想要这个技术快速的复制的情况下，那我们手工唇呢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选择，因为操作非常的简单，新手纹绣师都可以很好的去学会。那这种情况下，你去培养新人去复制，以及去做我们的一个拓客，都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方法，就是我们的手工唇哈。那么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老手纹绣师如果想去拔单，对不对？那想去拔单的情况下，除了我们的低价拓客，那么拔单的一个也可以当做什么呢？高单的一个手工制作，比如说我们手工的包包啊，手工的我们的定制服装啊，对不对？是不是很贵？那我们也可以把手工去打造一个高端这一块的一个手工唇，然后去增加自己的一个项目啊，这一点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好吧？好，那我们手工痘痘唇呢到底适合什么样的人群哈？就是刚才我也说了，就是适合我们的新手纹绣师，以及我们老手纹绣师，以及下定合作的这一块的纹绣师。那么也可以去大量的复制人才，这样去做拓客，也可以去打造一个高端的这样一个项目。那么好，我们来看一下它适合什么样的顾客呢？适合什么样的唇面去操作呢？好，那我们首先看，我们适合一个只要是均匀的，比如说均匀的轻度污。那均匀的轻度污和轻度的中度污都是可以做，只要它是比较均匀的。为什么说这2个唇都可以做呢？它首先均匀的话，我们就中度的污都不用转色，因为我们2.0的色料有最大的好处就是有些唇是不用转色的，直接去操作就可以了。那第一个呢是一个它有点发霉啊，有点发霉的这样子一个唇，是之前做过，之前的很多纹绣师、很多客户他做过1次唇，那么他想做第2次的时候，这种有点发霉的这种唇啊，我们会用到我们的这个唇染色机直接去转色。那后面会就是好，还有一个中度、轻度污的这种唇也是可以做的哈。还有就是我们的白唇。白唇的话是直接用手工痘痘针去做，它做我们2.0的色料，任何颜色都是非常漂亮的哈。还有我们的红唇，对不对？红唇也是可以直接去做。那么这是我们适合的一个操作的人群，还有哪些？好，我们下一个的话，还有一个就是我要为大家推荐一个这一款啊，这是一个意外的收获，就是什么呢？我们的皮脂性异位症。
大家有没有遇到过这样的客户？就是我们拍照的时候发现嘴唇上面有很多白点点，对吗？好，这种的话是属于皮脂性异位症。那皮脂性异位症的话，是我在曾经做的客户当中，后期的反馈就是我们用手工痘痘针去做，因为它的操作方法是直进直出，等会会讲到针法哈。那直进直出的时候呢，就是非常的通透。做完之后，它的后期反馈给我的就是它的皮脂性异位症已经好了很多，基本上就要看不出来了。所以的话也是非常高兴的啊，这个是一个意外的收获，就是皮脂性异位症的人，你可以把它当做一个项目增加，就是可以增加1000到500的这样子的一个加项的一个项目去给它做。好，这是我们手工痘痘针去做的一个作品。手工痘痘针做出来的它的非常漂亮的点在哪里呢？就是你怎么扎它都不会淤，非常的细腻。大家可以去尝试非常的细腻，很干净，而且不会有颗粒感这一点我们下一个看一下。好，那我们说手工痘痘针什么唇都可以做吗？其实它还是有就是有那个，就是我们在手工唇除了重度的污，就是很污的那种乌黑，对不对？那是不是要转色？要转色之后才能去用手工去操作。要用仪器的转色。好，还有一个就是干瘪唇，就是很干的那种萎缩的，比如说牙龈萎缩就这个唇的胶原蛋白流失，这个年龄稍稍有点大的那种干瘪唇呢，是不建议大家去操作就是这2种其实也可以用手工，只是说在大家没有完全掌握的情况下，我们不建议你去操作乌黑紫的唇，以及就是重度的这种以及我们的一个干瘪唇，这2种唇不建议做，好不好？那我们手工痘痘针选择了我们的一个做唇神器，同时呢给它搭配一个我们的手工笔。那我们选择这一款黑色的手工笔，它可以用我们市场上所有的针以及针片都是可以用它的，比如说原3、原5我们的线条眉的针片以及我们的沙乌顿针和 M 针，包括我们的手工痘痘针都是可以用的。还有一个呢，它的一个设计非常的巧妙，就是我们握针的话，握笔不累，很小巧。还有就是我们前面的话，它是一个螺纹的防滑机制，可以久握不累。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会教大家如何去装针，以及我们唇部的不同的部位的针法的演示给大家看，好不好？来，我们看一下我们这个针的话，这个笔前面的话就可以装我们的各种针市场上各种针都可以装，卡口的以及原3、原5都可以。那我们手工痘痘针呢，它需要把前面这一节拧下来，看到没有？好，拧下来之后，我们因为痘痘针它也是一个螺口的，我们这个也是的我们直接拧进去。拧进去，这个设计的话非常的巧妙它就是很稳当，就是你怎么扎它都不会针不会歪掉，也不会去偏移好，那我们来在皮上去为大家演示一下我们的针法。首先我们的色料，我们蘸的话就是这里面有一层短针的部位，我们蘸色料直接去蘸到短针的地方就可以了，不需要把整个针片都去搞到色料里面好，我们开始去扎我们的1针压半针的这样子一个内唇区域的操作。比如说我们1针这个地方重复，比如说我们内唇区域重复，还有就是内唇区域重复8到10遍的同时呢，它是有针的针腹，就是肚子这一块去入针，直进直出，看到没有？重复8到10遍之后，我们是不是要把它衔接往外扩，对不对？或者是往旁边做？那么是1针压半针。比如说我们做这个状况的时候，是不是边缘是虚的？边缘虚化，那我们去做的时候，要从这1针的中间部分、边缘部分去压着走，往上去挪动。这就叫1针压半针。好，这是往上走，那我们往旁边走也是一样的，
从我们做过的这个地方，我们去压它一个半针，然后去往后退。那我们擦料看一下，是不是衔接？就是我们无论是往前往后，它的衔接部分都是一个很虚的边边，它不会是成为竹节状，不会成为竹节状和块状这一块。它就是你衔接好之后，边缘虚化，中间的颜色就会这样子一个过渡渐变的一个效果，是不是？中间实，边缘虚，对吗？我们把它做面积大一点，比如说我们做唇面，唇面的话呢，我们从内唇去往唇面衔接的话呢，我们也可以说是叫做走3退2，就是唇面的重复的遍数的话，就是5到8遍。比如说5到8遍，我们把它衔接做好了之后呢，那么去衔接下一个部位的时候，我们去走3退2的意思就是我们这一个，比如说这一针的1/3去衔接。好，你看是不是衔接的非常漂亮？就是我们比如说，好，那我现在的话，还有就是唇面的一个过渡，等会儿用纸来为大家去演示一下啊，大家可能看得更清楚。因为这个笔的话，在我们的皮上，先给大家做一下哈。我们唇面衔接好了，我们做唇边缘怎么做呢？唇边缘我们直接往前推，直进直出就可以了，也是压着前面的一点点，然后往边缘去衔接。那唇边缘的话，我们是重复2到3遍就可以了。它入针的话会轻一些，变数少一点。好，边缘的一个过渡衔接哈，过渡衔接是唇边缘的，比较明显的给大家看到它的一个边缘虚化，是不是？好。好，那我们在纸上为大家演示一下哈。比如说我们这个笔它这个针它有这么宽，对不对？37根，然后有3排。这种情况下，我们一针下去，它不是一个条状，它是一排，它是有3排的这种雾状。比如说我们这个笔啊，好，本来拿笔的话，它是直进直出啊，直进直出和唇面呢是这个平行的。但是我为了让大家能够看清楚的话，我就把笔倾斜一点哈。好，首先我们这个，比如说，这是我们，好画长一点哈，这是我们一笔，然后我们重复之后的话，我们衔接的时候就是压它半针，就是从这个地方开始压。你看，那错误的方法就是这样子。或者是离近一点，它也是中间有一个缝隙，对不对？那么正确的方法是这样子的啊。这不是针，我只是演示什么呢？演示这个衔接的话，一定要密集的衔接，是不是？一针压半针，压着前面的一半去走。也就是走3退2，是一样的一个意思啊。比如说这一针它有这么宽，那我们它的一个2/3是哪里呢？在这儿，走3退2，就这个意思啊，压着它走，一针压一针，一针压半针，一针压半针的去走。
好，这能不能理解？应该看得很清楚吧？好，这就是我们的一个针法，非常的简单啊，它就是很容易掌握。最关键的点就是不要形成这样子一个衔接，不要形成这样子一个空隙啊。有的觉得说，哎，我离得很近呐，但是你没有去压针的时候，它出来的结果就是这样子的。一定要去压它一半，去压它一半的针，去做，去衔接，它就非常的均匀。好，这就是我们的一个针法的一个最简单的一个针法演示，就是无论是哪个部位都是这样子衔接，只是说我们纯内唇区域的话，我们重复的次数就比较多。然后唇面的话，它的变数没有我们的内唇区域重复的次数多。然后唇面的话，唇边缘的话更就是虽然说衔接还是这么一针压半针，但是它的一个力度会轻一点，而且重复的变数要少一点，那么它显得比较透，比较有层次感，是这样子的一个效果。好，那我们在纸上以及在皮上去演示了这个针法的基础的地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在模块上的一个区域的一个针法是怎么做的。好，我们和大家分享手工唇操作技法。装好针后就开始操作。我们把唇分为4个部分，先操作上唇的一半，用直进直出的手法，可以有效降低皮损。再选用浅一点的颜色操作唇边缘区域。基本操作的过程我都快进了，来看一下擦掉后的效果吧，是不是很自然？再来操作上唇的另一半，戳就完事了，注意均匀。上唇做完了，是不是很好看？再来接着做下唇，还是和做上唇一样的手法，注意做好内唇到外唇的过渡，边缘可以虚化，会更加自然。看一下全部做完的效果吧，喜欢的留言，喜欢送图哦。那我们来回顾一下我们的内唇的一个针法，内唇区域的针法是非常简单，就是直进直出，但是呢需要叠加上色，一定要叠加，一般都是叠加，我们建议是8到10次。那还是根据客人的一个皮肤以及你的操作入针的一个力度。如果说你入针的话，每一针都能够达到我们的有效上色皮层，那么基本上这个变数已经够了哈。它是要求1针压半针这样子，向旁边辐射以及叠加。好，第二个呢就是我们的唇面的一个针法。唇面的针法的话，它都是一样的，就直进直出这样子一个针法，走3退2。走3退2的话，跟我们刚才说的1针压半针的意思是差不多的啊。直进直出，慢慢的过渡，不需要跳针。如果你跳针的话，就会出现就是有一节一节的，中间有漏缝这样的一个露白的这种情况啊，就会造成我们的唇面不均匀。一定要去压针，1针压半针这样子，去衔接内唇区域以及唇面的这样子一个过渡虚化。好，我们的唇边缘的一个针法就是直进直出前推的一个这样子一个方法，就是要慢一点。我们做内唇和唇面就是很快的，但是做唇边缘的话，一定要什么慢一点去入针，慢一点往前推的这种方式去做边缘虚化，做到2到3遍就可以了。那为什么说唇边缘只需要做2到3遍呢？因为唇边缘我们大家知道，我们内唇区域的话呢是湿区，很容易掉色，因为它经常泡在我们的口水里，对不对？所以我们选择密度要密一点，这样子的话它的一个上色留色就会好一点，因为它代谢特别快。那我们唇面的话呢，它属于干区，但是它柔软度比较高，这种的它也比唇边缘的话要代谢的稍稍快一点，但是比内唇区域的话，它有留色要好一些。好，那我们这个的话走5到8遍就可以了。那唇边缘也就是我们边缘部分，其实它是最容易上色，也是代谢最慢的地方，它是紧挨着我们的皮肤，所以这个地方组织的话，我们不需要去入针太深，也不需要去做太多的变数的叠加所以它浅浅的上色都可以留色很久，所以我们一定要注意这个细节和这个重点，好不好？那我们第一张图片的话呢，是一个后期
那后期的话，大家也看到我们这个唇，它有一边的颜色上的还比较实，那有一边呢就是有点发白了。那上唇基本上没怎么留色，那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它就是我们的一个入针没有做到有效皮层，还有就是我们一针压半针的叠加没有去叠加好，造成这种不均匀的一个状态，所以一定是要注意这一块哈。好的，那么第二个图片的话，它就属于一种叫做结痂后的一个情况。那么这种结痂后造成的一个结果就是后期留色不好，就是掉完之后基本上不怎么留色，皮损比较大。它的原因是什么呢？原因的话就是我们就是有挑针的一个现象，就是我们一定要记住是直进直出，不要有挑针和反复去叠加这种情况。那这种情况的话，就是大家一定要避免哈。还有就是我们这个第二张图片的这个唇边缘的这个衔接啊，唇边没有衔接好，它这个做的太实了，所以我们一定要去详细的去把这个我的一个针法，我们教给大家一个针法去好好的去练习，好吧？好了，今天的课程呢就到这里结束了，谢谢大家。